今天进入五一小长假的第二天，今年的五一从交通出行到酒店预订都十分火爆。除了有五天的假期，还有即将举行的首届中国国际消费品博览会，大批游客已提前设计好了行程，向海南出发，海南旅游火了。这里是海口美兰国际机场，站在这里，飞机起落的轰鸣声不绝于耳。今年五一黄金周期间，受到消博会、旅游免税、晴朗天气的多重影响下，全国人民海南游、海南购的热情再度高涨。在今年五一黄金周期间，海口美兰国际机场预计执行航班将达到2343架次，运送旅客超34万人次，有望创下五一黄金周客流量新高峰。今年五一黄金周机票订单量同比去年增长约6.3倍，比2019年同期增长约1.7倍。为满足广大旅客出行需求，美兰机场积极协调航空公司在优质航线上更换宽体机。协调了9家航司，投入430架次的这个宽体机，在我们的北京、上海、广州等12个城市往来海口的航线上，应对这个五一的一个大客流的增长。五一黄金周，海南各大酒店入住率也超过90%，景区预计接待游客量相比2019年增长20%以上。4月中旬左右，我们的整个的预订量已经相对比较满房状态了，提升我们的这个旅游品质，服务给游客群体，呈现一个五一美好的假期。海南旅游为什么这么火？丰富的旅游产品供给是答案。4月下旬，2021年博鳌亚洲论坛年会刚落下帷幕，就有一批游客前来打卡。博鳌亚洲论坛呢，这个地方本身就是一个商议世界各个国家的大事，来共谋发展，这个共创和谐的一个地方。孩子也赶上放假，就所以说带孩子过来一块儿。五一黄金周的旅游火热刚刚开始，下一轮热潮又已在酝酿。汇集多个国内外知名品牌的首届中国国际消费品博览会，就直接拉动了酒店客房的预订率。位于会展中心附近的酒店近日订单不断。从5月1号，小长假一直到我们消博会的结束，大概10号这样子，基本上每天也是可以满房的，入住率还是非常理想的。显然，会展经济已经成为拉动海南经济发展的新引擎。面对旅游的新热点、新气象，海南也正加强预判，增加供给，加大推介，让会展的热度转化为海南旅游持续的吸引力。